如今成为超级英雄比你想象的要容易得多。由于技术和所谓的生物改造，以下是最勇敢的人，他们改造自己的身体以获得超能力。史史蒂夫·路德温，摇滚歌手史蒂夫·路德温一直在给自己注射蛇毒，以获得对蛇咬的免疫力，同时拯救成千上万人的生命。一个正常人如果注射了蛇毒，最后会死掉，但史蒂夫·路德温不会。他今年51岁，身体非常健康。他已经这样做了30年，因为他相信自己可以开发出一个超人的免疫系统，而且他正在发挥作用。路德温目前正在努力开发一种人类衍生的抗毒血清，这可能会拯救成千上万的人类和动物的生命。这是多么高尚的事情啊！哥本哈根大学的一个研究小组正试图完成一个从他的血液中提取的抗体副本的人工库，以针对超过35种蛇类的毒液。他们在开发不同的抗毒剂方面的进一步研究将有助于拯救生命。九斯特拉克，这位塞浦路斯的行为艺术家将一只耳朵附在他的手臂上，他专注于扩展人体的极限，第三只耳朵是他最受欢迎的项目之一。当他提出这个怪异的想法时，毫不奇怪他没能找到愿意面对这个挑战的医生，但在2007年他终于做到了。斯特拉克通过手术将一个细胞培养的耳朵连接到他的左臂上，他声称这第三只耳朵不是为了自己，而是为了世界。他希望与全球各地的人们分享经验，因此他声称下一步他将在耳朵上安装一个无线麦克风，这样任何人都可以收听他的日子，随时随地偷听。到底谁需要隐私呢？显然他已经测试了一个麦克风，但出现了感染，结束了这个本来很成功的试验。在不久的将来，他甚至计划应用一个 GPS 追踪器，这样人们就可以全天候地跟踪他的行动。巴利维乌·巴比茨，你是否羡慕鸟类能感知地球的电磁场，而我们却不能？利维乌·巴比茨当然羡慕，以至于他实际上创造了一个火柴盒大小的硅胶小工具，通过两根钛合金棒连接到他的胸口。该设备本质上是一个带有大量电子器件的微芯片，包括一个指南针和蓝牙连接，这给了他一种导航的超能力。北感意味着他可以真正感觉到北。如何做到这一点是非常聪明的。当他面向北方时，设备就会震动，类似于你的手机收到短信时的震动。这都是为了创造新的人类感官。如果一些动物已经能够感觉到北方，为什么我们不应该能够？当然，你可以只买一个指南针，但这不是重点。这可能是一个完全内置的导航系统的开始。想一想，我们都在街上闲逛，看着我们的手机，而没有考虑到我们周围的环境。想象一下，如果设备可以引导我们，那将是多么有帮助。我们可以像鸟一样导航世界，一直都知道该去哪里。也许这可以与虚拟现实世界或我们在社交媒体上的朋友联系起来。利维乌解释说，在我们周围有整个宇宙，而我们并没有感知到。例如辐射、 X 射线、红外线和非紫外线，以及地球的电磁场。像这样的设备给了我们新的感官，让我们意识到我们的环境。七维姆·霍夫，现在说说一个严重的不可思议的人，不需要任何技巧。当想要攀登珠穆朗玛峰的人必须穿戴整齐以防止被冻死时，荷兰极限运动员维姆·霍夫却能够在只穿短裤的情况下抵御极度寒冷。你没听错，被称为冰人的霍夫因其被称为维姆·霍夫方法的呼吸技术而闻名，该方法使他能够完成这些不可思议的技巧。霍夫在17岁时受一次自发跳入冰水中的刺激，将那一刻描述为与他的生理和意识的极端联系。从那时起，他开始发展一种独特的呼吸模式来控制他的思想和体温。霍夫声称他的方法可以用来治疗多种疾病，如临床抑郁症、关节炎和多发性硬化症。虽然听起来很牵强，但科学正在努力跟上。之前有记者试图揭穿他的方法，但最后反而学会了他的技术。霍夫拥有26项世界纪录，其中一项是最长的冰浴。令人惊讶的是，他能够承受冰冷的水超过2小时。他还证明了自己的攀登能力，只穿着鞋子和短裤攀登了6700米或22000英尺的珠穆朗玛峰。
虽然他由于脚伤复发而没有登顶，但这一点也是非常了不起的。六，尼尔·哈比森，赛博格艺术家和跨物种活动家，尼尔·哈比森可以听到图像和画出声音。他是第一个在头骨中植入天线的人，也是第一个被政府合法承认的半机械人。他的天线向他的大脑发送震动，以便向他报告信息，如电话、电磁辐射、音乐、图像或视频，这些信息被转化为可听的震动。他特别有用，因为他生来就有一种极端的色盲，导致他看到的东西是灰度的，所以他的天线使他能够有效地看到颜色，通过设备听到它们转化为声音。如果这对你来说还不够戏剧化，那么请听我说，他也能接收数据和卫星信号。最近他升级了他的天线，所以现在他是支持蓝牙的，允许他连接到互联网和附近的设备。当被问及是什么促使他看起来像一条安康鱼时，哈比森说，每个人都有责任使用现代技术以发展感官。他还说，成为一个半机械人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而是一个你必须做出并学会如何生活的人生决定。这也是一种艺术声明，因为他把自己的大脑和身体当成了雕塑。五，蒂姆·坎农，美国软件开发商、生物黑客和企业家蒂姆·坎农将一个设备植入他的手臂，以监测他的体温和血压。但他对生物黑客技术并不陌生，因为他的手指、手腕和耳垂上都有 RFID 标签。他成为世界上第一个获得 Circadia 的人，这是 Grant House 设计的生物识别传感器，只有一副扑克牌大小，可以监测你的体温、血压，并在你即将发烧时发出警告。在研究人员进行了几次测试后，该设备被证明是成功的，但在几个月后被拆除。坎农目前正专注于设计一个改进版的设备，他将对消费者友好，并帮助世界各地的人们掌握更详细的信息，如氧气和葡萄糖水平以及心率数据。2015年，他将另一个原型设备植入了他的右臂。它只有硬币大小，包含五个 LED 灯，当被磁铁触及时产生发光效果。它的目的只是为了美观，也许能够照亮纹身，因为它可以在电池耗尽前闪烁约一万次。四，凯文·沃里克。凯文·沃里克是英国考文垂大学的副校长，他以研究人类神经系统和计算机系统之间的通信途径而闻名。他最著名的作品之一是绰号为赛博格船长的项目，他在自己的手臂上植入了一个 RFID 发射器，该发射器使他能够在不接触门的情况下开门，以及控制灯、加热器和其他计算机控制的机器。他的工作重点是开发新的方式，使我们的身体可以相互沟通和互动。在项目的第二阶段，他接受了两个小时的神经外科手术，将这个尖尖的装置植入他的神经系统。有了它，他已经能够与世界各地的人和物体直接沟通。在一个例子中，他与哥伦比亚大学的互联网相连，使他能够移动英国雷丁大学的一只机器人手。当机器手抓住一个物体时，信号通过互联网传回给他。这样凯文就能感觉到机器手在另一个大陆上施加了多少力。这种类型的植入物可以为治疗神经系统损伤的病人找到一种新的方法，或者仅仅是提高人们的能力。利用它，他甚至学会了如何通过脉冲感觉周围物体的距离。该植物还允许他通过电极将他的神经系统与他妻子的神经系统联系起来，因为他妻子也植入了一个电极，所以当他移动他的手时，他的大脑会收到一个脉冲。实际上，他可以通过神经系统进行电报交流。他同意，下一步是大脑对大脑、心灵感应式的交流。三，杰里·贾拉瓦。来自芬兰赫尔辛基的计算机程序员杰里·贾拉瓦用一个 U 盘代替了他的手指。显然，贾拉瓦在一次摩托车事故中失去了手指，当他与医生开玩笑说如何使用这个空位时，他们想出了一个非同寻常的主意，用它来做 U 盘，毕竟他是一个计算机程序员。为了做到这一点，他为一个两亿字节的 U 盘制作了一个特殊的假肢手指，这个 U 盘并不是永久地连接在他的手指上，而是在插入设备时可以被取下。他说，大多数人一开始看到这个假体手指时都会感到害怕，但他完全可以接受，因为对他来说，这算是一种神奇的升级。二，罗伯·斯彭斯。独眼的电影制片人罗布·斯宾塞在小时候的一次事故中失去了右眼，但他没有为失去的眼睛而悲伤，
而是放置了一个无线录音机的眼睛来填补空间。他的发明给整个世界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他被称为 Iborg， 他那酷酷的眼睛基本上使他成为终结者的生命力。多年来，斯彭斯开发了几个版本的一眼，并在现代技术的帮助下完成了一个逼真的外观。这只眼睛在电池耗尽之前可以拍摄半个小时。但对斯彭斯来说，拥有一个无线眼睛摄像机还不够。他最近与一家名为 Next Eye Prosthesis 的波兰初创公司合作，该公司由一位蓬勃发展的年轻眼科医生 Marcin Jaworski 创立，目的是为同样短缺的人创造一种可获得的假眼。这将是一个更便宜、更简单的 3D 义眼，每个人都能负担得起。起初，他计划让他们根据指令发出红色光芒，并最终容纳视频摄像头。他计划将其与一个磁环一起出售，这样用户就可以通过将磁环放在他们的眼睛附近，使他们的眼睛发红光。一加布里埃尔·利奇纳，生物黑客 Gabriel Nasinadevil 的一种暂时获得夜视能力的方法。它是在 Chlorine-16 的帮助下完成的。 Chlorine-16 是一种天然的对光敏感的物质，可以在深海生物中找到，以增加它们在海洋中最黑暗部分的视觉。这种物质相当不可思议，多年来也被用于癌症治疗研究，并被证明是治疗夜盲症的有效方法。为了看看它还能做什么，一个自称生物黑客的独立团队被称为大众科学，他们决定在2012年测试这种物质能够改善视力的程度。他们将由胰岛素、C16 和生理盐水的混合物组成的眼药水滴在利希纳的眼睛上。关于这次经历， Lucina 说，它是一种快速的绿黑色的模糊物穿过我的视线，然后它就融入我的眼睛。两小时后，它在弱光下的视力急剧增加。他们让人们站在黑暗的树林里，我想是为了增加令人毛骨悚然的因素。在50米外，利希纳发现人们站在哪里的成功率是 100%。 除了把他的眼睛变成黑色，因为那是溶液的颜色，没有任何副作用，所以不要为利希纳担心，他仍然在微生物学、材料科学和哺乳动物细胞生物学领域从事不同的项目。那么你对这些转变有什么看法？你会像这段视频中的人一样，把自己的生物系统黑掉以获得一些很酷的能力吗？请在下面的评论区告诉我。谢谢你的观看。